什么保护巨型磁力菇？我去，等会，这磁力菇确实够大，但是这几颗坚果是迷你果吗？还是看我随机植物保护它吧。小伙伴们记得暂停看看你能随到什么植物吧。大喷菇，小喷菇，忧郁菇，捅了蘑菇窝了吧？直接种两颗忧郁菇，先打三路。今天的巨型磁力菇就让我来保护吧。什么鬼？僵尸怎么就倒下了？我还没反应过来呢。种上大嘴花，继续开三路罐子。哎呦我去！我来！玉米泡，你先等会。谁让保护巨型磁力菇的？站出来！这巨型磁力菇自己能发射玉米泡，用你们谁保护了？我算是弄明白了，这局挑战是巨型磁力菇保护我们啊！有这颗巨型磁力菇，咱们可以罐子随便开，根本不用担心。这叠加的僵尸罐里面啥僵尸都有，不过都顶不住磁力菇的玉米泡啊！我讨厌的跳跳僵尸也就只能蹦跶两下了。现在咱们首要任务，先把这些叠加的僵尸罐全都解决掉，要是来颗好植物那就不一样了。我来，真是想啥来啥呀。一个字，绝。辣椒都来了，四五两路直接开了庆祝一下。后面两排红眼跟巨人应该没有问题，咱们还有玉米泡呢，把植物种一种，玉米泡直接来上一发。怎么感觉也不来好植物了？这个时候来几颗毁灭菇，我把剩下的罐子全都开了，看样子毁灭菇是没戏了。二路的叠加罐先解决掉，然后不跟僵尸墨迹了，剩下的所有罐子全都给我开了，直接走取，胜负在此一举。